好，晚上的6:12，今天2020年1月22号星期三，社长呢现在正准备在回家的路上，在西门町6号出口看到这位街头艺人在那边吹萨克斯风，我祝他新年快乐，也祝福他能够今年多赚一点钱。残障人士他是也盲的，没有钱是万万不能的。我今天非常高兴，我的客户提早汇会员钱给我，除了感恩跟感谢啊，那他确实是非常非常好的人啊。他虽然参加我会员没有多久，身在了12次啊，他也是得到他的谅解啊，非常感恩感谢。看对面钱柜德利砖啊，这个德利砖啊，海霸王啊，远东百货，等会打个电话到中信桥旁边，看看他有没有自助餐可以吃。那个叫什么饭店，突然搞忘记了，好几天没去那边吃了。好，这是记者兼社长在台北西门町啊6号出口前的报道。祝大家好运，祝大家有个好梦，平常心看待。我会帮你赢回来的，你绝对放心，我相信我是有实力的。吹牛是没饭吃的，我是正派经营，中就中，没中就没中。